Hello，欢迎来到我的频道神圣时间轴，我是瑞安。大家最近过得好吗？最近水逆真的是很严重诶。正要录制这一篇主题的时候，电脑就出状况了，然后就是 delay 了几天上这个主题给大家看到。那希望大家在这段日子呢，都可以平平安安，然后顺利的完成自己想要达成的事情。今天的主题呢是吸引丰盛的秘密，你的能量如何改变命运呢？那眼前有三副牌组啊，从左至右是我们的第一副、第二副、第三副。选好的话呢，就可以进入我们的解牌环节喽。Hello，第一副牌组的朋友，你们选到的是这一张宝剑一哦。它在充满迷宫的这个状况底下，依然还是很确定、坚信不疑的往前笔直前进哦。或者是说啊，这些树丛有没有，它都可以从中开辟一条新的道路。我觉得它也象征一种新的机会。里面这个能量呢是很确定的、很坚定的。所以，那我们继续来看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啊，今天的主题吸引丰盛的秘密。那第一副牌组的能量啊，会是如何改变你们的命运？好，那我们现在来抽牌卡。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吸引丰盛的秘密会是什么？那第一副牌组的朋友，能量是如何改变命运的呢？好，钱币六，宝剑国王，宝剑十哦，力量牌，非常好诶。这几张好，我会感觉到啊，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啊，我们的钱币六哦，其实你们内在是很充足的、很丰足的。那本身吸引丰盛这个状态呢，其实不仅仅是你们能发挥自己本身的优势哦，那这个优势比较是在于说，你们能看到周围的机会，然后去给予帮助，那吸引机会，然后得到丰盛哦。什么意思？叫做这种感觉比较像是说，你们在生活的周围会去看见，可以很轻易可以去看见一些值得需要帮忙的人，或者是说你们很愿意去友善的帮助其他人，然后这里促成了一种福报或者是一种回馈的这种体现哦，这种能量会回来到你们身上。那又或者是说，你们可以让别人知道你自身的优势，然后去投资你、培育你，里面有这种感觉哦。那里面还有南瓜嘛，象征丰盛，然后这南瓜还有很多钱币累积在这里面，所以你们吸引丰盛的秘密呢，我觉得还有一个，不仅是说你们会吸引别人投资你，那还有一个层面是说，你们本身在储蓄这一个方面啊，或者是钱财的累积这个方面是蛮厉害的，会跟蛮同频的人可以有新的合作机会，这也是你们近期的能量体现哦。感觉到那个丰收丰盛的感觉在你们周围体现起来。那秋天也象征一种丰收嘛，虽然我们现在是冬天啊，但是在牌卡这个状态呢，南瓜象征着这种丰收的季节、采收的季节啊。那在这一张牌卡里面，还能感觉得到一些直觉力的提升，趋吉避凶的直觉力，来自于说你能察觉到哪边有新的机会，然后新的可能性，可以去赚取你的一种
丰盛跟收获。然后呢，那个敏锐度最近提升的蛮高的哦。那你们吸引丰盛的秘密，我觉得还有一种对于机会的嗅觉非常敏锐。那接下来是下一张牌卡，我们的宝剑国王哦。宝剑国王在这边呢，我觉得是一种很确定的状态，就是嗯、你们会很确定说，现在你们即将要达成什么事情，然后要完成什么样子的事情。对，然后对于一些外在的状况，风起云涌的这种状况，都是了若指掌的。那也是说，你们对外在的环境把握得非常好。那这都是在讲近期的这种能量哦。你们吸引丰盛的秘密，就是眼看四方，耳听八方，所以对于消息的来源或者真实性是判断的很不错的，能感觉到近期这个能量也是非常好哦。那改变你们命运，这也是一个给予的建议啦，就是多去观察近期的局势。那如果你要去做一些投资或者是跟人家合作的话，真的要利用你的直觉，然后多去判断。理性的判断这件事情能不能成，然后要相信你们的嗅觉哦，相信你们的直觉力是非常厉害的。那再来是说呢，你们的能量啊，真的是很可以在曾经的危机里面一次又一次的度过，所以会感觉到曾经有一些让你可能吃亏啊，或者是感觉到挫折的这些东西，你都可以毫发无伤的轻易走过，你根本不用担心这些剑拔刺向你，你会怎么样子？所以这也是你在这个主题吸引丰盛的秘密，你的能量其实早就已经可以去改变你的命运。那这些的过程是因为你所累积的这些课程，你都学习到了，所以你是一个很坚毅的人哦，就是很能去在这个过程里面都已经学习到了很多知识，还有很多课题都被你克服掉了。所以我们会看到力量牌这只猫，它其实守株待兔了很久，然后抓到了老鼠嘛。所以其实就是说这件事情呢，你们展现了自己的力量，你们的其中一个力量来自于说，你根本不担心要去执行一件事情，因为你相信自己能做到的时候，你的内在的力量是可以发挥的非常强大的。所以你们总结这4张牌哦，我觉得是你们其实已经不担心。你们要吸引丰盛的这个秘密呢，当然就是说不担心可能周围的所有的情况，毕竟你已经学习到了很多这些过往应该要具备的这些能力了，然后你们心智也非常强大，所以在丰盛来临的时候，其实都可以轻易的把握住机会，然后去让自己内外在都感觉到平静与丰盛。那这个感觉就是你并不会在危机来临的时候感觉到害怕，或者是不安的情绪哦。你会去察觉，审时度势的去理解到自己何时要进场和退场的时间。对，那有这样子敏锐的程度，那你也是可以在可能局势没有对你非常有利的情形当中，忍住你的心思，培养出这种耐性，然后在这个耐性的时候呢，去继续的深造，学习自己应该要学习的这种心性啊，非常的厉害哦。成功其实是属于在最后一刻还在坚持的人，你们就是这样子的状态哦。所以本身累积的，我们会感觉到第一副牌组的朋友本身累积的，无论是知识还是你们的人生轨迹啊，人生的累积这一块，或者是
我们物质上面的钱财，这些未来的成功的成就，都是会慢慢的达成，或者是已经达到的哦。你们吸引丰盛的秘密呢，本身就是你们本来就很具足哦。那怎么会这样子说？是因为你们拥有非常人的一些心性，还有你们的敏锐度和忍耐的耐性，还有接受挫折的那种呃迅速反应程度哦。那这些都是你们的优势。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我们下一副牌卡哦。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啊，吸引丰盛的秘密是什么？那第一副牌组的朋友，能量是如何改变命运的呢？第一张是世界牌，第二张是我们的钱币八，第三张是我们的宝剑侍从，第四张是我们的圣杯六，第五张是我们的权杖骑士。好，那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要如何吸引丰盛呢？那在这一块啊，其实就真的是在对应我们刚才所述说的内容哦。其实你们是一个很脚踏实地，然后勤奋的人，兢兢业业的去执行到你们的任务。那其实，在你们的内心当中，还是会有对未来的不安全感，会让你们在现在的时候啊，在事情的当下的时候，去把握住，做好自己每一分的分内之事哦，然后去把握住已有的优势哦。那会感觉到你们在未来啊，真的就是可以实现你们内心的丰盛哦。里面的秘密呢，来自于说，其实你们在给予别人的这种友善，就是你们常常会去帮助很多人，或者是说你们会去照顾其他人的心情，照顾其他人可能缺乏了什么，你会很愿意去创造这种安全感、安定感给别人哦。那另外呢，就是你们其中一个正在发展的优势哦，会感觉到你们愿意开放自己的内心去学习新的知识，让自己可以是一种敞开的状态来去迎接可能未来的生活，即使你可能有意识到，可能在未来的局势好像会有一些混乱的情形当中发生，但是你都是可以安定的继续做好自己的事情哦。那在这样子的情形底下呢，你是不会受到影响的，并且还是可以用更新的眼光，或者是更年轻的眼光来去在这个世界上面保持住你自己的状态，维持住自己的本色哦。就是我觉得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呢，在过去可能就是会比较顾虑很多事情的。那在未来呢，你们会就是放下你自己的不安，然后去维持住自己本身的步调，然后渐渐的去发展出你想要去前进的目标哦。尤其像我们在看到有两张侍从牌，所以这也象征一种年轻的状态。你们会用新的方式来去看可能过往比较成就的事情，你们会用弹性的状态来去迎接未来的生活。那这对你们的运势啊，或者是这种丰盛的迎接，会是非常的有帮助的哦。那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的雷诺曼牌卡。近期啊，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能量会如何改变命运？我们第一副牌组近期能量会如何改变命运呢？好，社交的花园，狐狸，幸运草，好，女性，
近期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会如何改变命运呢？要特别再注意哦，这里面有一些提点，就是说可能会来自于说你能察觉得到，在可能一个公共场合，或者是社交，或者是在公司内部的一个大家在讨论的这种过程啊，你能察觉到有一些可能言语上面对你有占便宜，或者是说让你有亏损的这种状态的人，你能察觉得到，有小心思的那种人，然后让你可以去避免这种状态，让你可以去避免损失哦，甚至说你在可能跟另外一方对弈的这种情况，你是会胜出的。那或者是说，你近期啊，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呢，近期的能量呢，会是能让自己展现出一个很讨人喜欢的这种状态，或者是说能见度会提升。对，那近期还有一个讯息是说，会有女性的贵人能察觉得到你哦。那你的能量近期呢，会感觉到它有一些你可能看不大明白的事情，在可能未来3个月之后，你会渐渐看得清楚哦。那其实近期你们是幸运的，可以好好的去把握自己的优势，然后去影响到更多的人哦。那再来还有一个情形是说，如果是要在工作上面的话，也会有建树哦，就是可以把自己的工作完成的非常好，然后一步一脚印的前进。嗯，只是说你在这样子的过程当中，可能会觉得没有那么快速的让你看到成果，但是很多事情都是非常幸运的，有惊无险的完成了。你会感觉到那种幸运发生在你的生活周围。对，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下一副牌卡哦。我们的字卡有什么要告诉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呢？再一次，好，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的字卡哦。我们的字卡有什么要告诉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呢？好，可以找人谈谈咨商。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吸引丰盛的秘密，有什么要告诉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呢？养兵千日，用在一时。最近可能会有一个机会，就是应该是说你们吸引丰盛的秘密啊，来自于说你们应该要发挥出自身的优势，勇于的让别人看到。你最近会学习如何让别人可以更知道你。对，那在近期你的勤奋啊，或者是你的努力，它都是你以往以来的一种状态了。而现在你需要让自己脱颖而出哦，让大家看到你，你其实已经把自己具备的很好了。所以，如果你愿意让大家去知道你的话，就会产生蛮好的结果哦，或者是说你的命运是需要你去让大家，你需要去 promote 你自己哦，让大家注意到你，那你的机会其实是一直可以被看到的，或者是你是可以抓到这个机会，然后去累积的哦。这个丰盛其实是需要让你愿意去分享你自己，然后因为你其实是一个很有耐性的人，很有耐心，然后去完成自己的事情，就默默的都可以去做得很好，你的执行力是很好的。那接下来就是行销能力，把自己行销出去哦。好，
那未来会更美好哦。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能量是如何呢？对，要相信自己的直觉哦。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下一副牌卡哦，是什么呢？就是吸引丰盛的秘密哦。你的职责在于自己，你无法替他人创造人生，你不能帮别人思考。如果你强加自己的意见在别人身上，就会吸引同样遭遇发生在自己身上。所以让别人去开创他们想要的生活吧，把你无穷无尽的力量集中用来创造你最精彩的人生。我觉得这个有对应到这一张牌卡哦，就是力量牌。的确，第一副牌组是有很多力量的人，你们的能量是非常强大的，然后希望可以把这个焦点，你们的关注点放回到自己身上哦，然后开始去为自己创造你自己想要的人生哦，因为常常你们会去帮忙别人成功。之前的你们愿意去帮忙别人成功，然后，但是你们是有能力开创自己的未来的，所以我觉得这一张牌卡是回到自己身上哦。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吸引丰盛的秘密是你要回归到自己身上，你本身拥有的能力实在太多了，然后你可以去点石成金的这种状态哦，就是你可以看到周围好多机会，甚至你会发掘周围的人的优势。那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呢，需要做的事情是找出自己想要做的事情，然后找出自己发挥最大的优势是什么。有些人是在协调，有些人是在沟通上面，有些人是在可能执行力上面。那第一副牌组的朋友，你们拥有强大的思维能力，还有抗压的能力，还有执行能力哦。所以去思考你可以做到的事情，然后去把它发挥到最大，让大家知道你的状态。对，然后就像这张牌卡哦，很清楚的知道这个迷宫在哪，就是哪里要岔路，哪边要往前走。你其实是用高度的思维去看整个迷宫的，所以这迷宫就一点都不令人害怕。你不是从这个入口前往的哦，你是从上面这样去看下来的，所以你要重新转化那个思维。我们本身是很可以找到新的机会的人，那这一张牌卡结合今天的主题的话，是更多的在说用另外一个高维的角度去看事情的发展。你应该要回到自己身上，让自己走出这个迷宫。常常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好像是在帮助别人成功，帮助别人走出那个迷宫，但是他可能还不想要那么快结束这个游戏嘛，他还想要在这个迷宫继续探索，继续的去发掘可能其他新奇的事情，所以把每个人的责任回到他自己身上哦。好，那下一章是什么呢？爱是最强大的力量。如果你能以爱包裹每一个想法，如果你能爱每个人和每件事，你的人生就会彻底翻转。好，吸引丰盛的秘密这一章被抽出来，那这个意思是在于说，我会觉得结合刚才说关注到自己身上哦，再加上我们的权杖侍从，就是找出自己最热爱的事情，去看着每个生活里面它所带给你的喜悦，把自己的优势给发挥出来。所以刚才讲的找人谈谈和咨商，的确可以去
跟多一点人交流，因为我们刚才也抽到了这张牌卡，所以是象征着社交哦。你可以去跟多一点的人交流，来去察觉到自己真正想要去执行的事情，或者是整合你的资源哦，或者是说把这个能量呢去跟其他人做一些交流，对你都是有帮助的。好，那这就是我全部的讯息咯，希望对第一副牌组是有帮助的。那我们下期再见咯，拜拜。Hello，第二副牌组的朋友，你们好，你们选到的是这张愚人牌哦。那这张牌卡呢，会感觉到愚人他很自由的可以前往他想要前去的方向和目标。那他手上拿着一把钥匙哦，就是象征着说他指向着那边，他会知道说，哎，我现在就要去那边。那他也会感觉到以一种更轻松的态度来去确定说，或者是那种很乐观的状态来去相信说，他现在如果要去那里的话，一定可以达到。所以就是有一种回到那种初心吧，我完全不畏惧下一秒，或者是我现在前往这个目的地会发生什么事情，一切都会是迎接崭新的曙光，这种感觉的，这种能量是非常新的，就是有一种我轻装就可以上阵，然后随时随地到达我想要去的地方。好，那零啊，它也是一种很开创的数字。我们的愚人牌这个0号哦，就是很开创的数字。那它也是不被定义的数字哦。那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在吸引丰盛的秘密啊，第二副牌组会如何改变命运呢？那什么是第二副牌组吸引丰盛的秘密呢？好，圣杯十。第二副牌组吸引丰盛的秘密会是什么？圣杯3，审判牌。好，第二副牌组吸引丰盛的秘密是什么呢？哇，很多圣杯耶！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哦，那么多圣杯，感觉上是非常有爱的一组哦。就是你们能信任，你们吸引丰盛的秘密，就是来自于说你们很信任这个世界，或者是说你对待世界的一种态度。你能感觉得到世界是充满爱的，或者是说，至少在你身边周围的人，你可以信任哦。你们的合作都会被你创造的非常亲密，有条理，合作无间的这种舒服感。那跟同伴相处呢，也可以像家人一样哦。又或者是说，你的确有在家人的支持上面是非常可以让你感觉到安心的状态。那你本身看世界的角度也是很有爱的状态哦。那会感觉到我们的审判牌，审判牌在这边呢，我觉得是第二副牌组很相信宇宙所给予的爱耶，因为当宇宙所带领的一些征兆的时候，你会信任这些事情，然后去顺流这个感受，来去感受到说他是不是有什么更有爱的角度来去解读这个事件，这个当下所给予你的感受。所以很多事情被你用另外一种心情来去看待，那这个心情呢，就是像我们刚才说的这种信任感，你会很相信，接下来的一切都是顺利的，或者是说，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其实在做事情上面是问心无愧的哦。你是很相信能量守恒的，就是你付出了什么能量，
周围的回报会是什么样子的状态回到你身上。所以尤其是像我们讲3倍原则哦，做不好的事情，发出不好意念的人，他可能也会有不好的事情用3倍的方式回到他身上。那做好事、做善事的这种意念呢，把爱交托出去的这种给予呢，也会有3倍的能量回到你们身上。所以就有感觉到这种很协和的状态在你们周围发生哦。所以吸引丰盛的秘密呢，我觉得是一种很感恩的心情。你看待很多事情都是很感恩的，让自己充满一种开放的角度来去迎接每天的丰盛。那这个丰盛是无止境的，是没有界限的这种状态。所以很多时候你都会用新的眼光来去看待，哇，这个回馈的爱来到我的身上，好像某个滋养我的一种能量，补充着我的身体，补充我的心灵哦。那种心灵是非常满足，而且平和的、信任的、相信的，很舒服的这种状态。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第二副牌组的朋友，能量如何改变命运呢？第二副牌组的朋友的能量是如何改变命运的？好，我们的圣杯八一样是很多圣杯耶。好，女祭司，第二副牌组的能量是如何改变命运的呢？我们的权杖七，哇，也是一张圣杯六。好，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啊，是不执着的状态哦。那你们看清楚一件事情之后，你们就了解了，你们就不会在那里纠结哦。那很多时候呢，当你发现跟这个人的缘分到达一个程度的时候，你是真的是不眷恋的，你愿意到下一个层级或下一个你要去的地方，你会很听到自己内心的声音，所以知道自己的想法到底想要什么。所以你是如何改变命运的呢？就是你拥有可以去聆听自己内在的这种状态，那你也很愿意去付出，给予别人或是给予自己的这种安全感。你是一个可以去觉察，然后在里面找到核心的问题，然后慢慢放下的人哦。你是具备可以觉察自己自身问题的人，然后带着这些礼物缓慢的离开哦。那本身精神的这种状态，就是可以让你一一的用自己的方式去克服掉他们，然后去看着这些困难的点，慢慢的消化，让自己又可以是给予者。所以感觉到你们是疗愈师诶，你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本身是很能去疗愈到别人的，那你们的存在呢，就可以透过这个觉察，甚至是帮助别人觉察，让他们去解决掉他们人生的一些课题哦。你们是知道人生的路可以怎么前往的，你们也不会害怕，就非常厉害，跟我们这张愚人牌也是一样哦。你们可以拥有无限的可能，然后不被任何人去定义你们自己，然后你们重新找回到自己的力量，然后继续把这个力量传递给下一个人，让他也充满力量，非常厉害耶。好，我们再来看我们的雷诺曼牌卡哦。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近期吸引丰盛的秘密是什么？云朵、熊、信件。
阳性能量十字路口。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呢，近期吸引丰盛的秘密是什么呢？其实本身你们是可以具备洞察力的，你们的洞察力是非常厉害的哦。那你们吸引丰盛的这种状况呢，是说你们在决定做决策的时候，有自己的一种方式。那因为你们洞察力跟其他人的想法是不大一样的，所以来自于说很多机会是可以被你们注意得到。那你们吸引丰盛的这种秘密呢，是你们不会害怕选择，然后去做好你们当下觉得尽力的这种状态，尽力的抉择。那再来是说，你们吸引丰盛的秘密本身还里面有一个讯息，也是在说你们本身就是有影响力的人，所以你们吸引丰盛的秘密不仅仅是说，我们讲你本身有影响力，所以你跟同频的人会吸引同频的人进入到你的生活圈嘛，所以你周围的人应该也跟你的能力差不多，你们的显化啊，或者是本身散发爱的特质是都具备的，都是很有感染力和影响力的人。对，然后这里面还有一个讯息是说，身边会聚集蛮多伙伴，跟你们一起完成很多事情的。所以在吸引丰盛的这个秘密啊，就是自己能成为一个有影响力的人、有感染力的人之外，你本身真的吸引好事的这种状态是本来就具备的。有一些好消息常常会前来哦。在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就是不害怕试错，然后不害怕挑战，然后愿意去信任宇宙的这种能力是非常厉害的。所以你们可以想要什么就拥有什么，去揭晓这种惊喜感，你们会感觉到生活之中的惊喜感哦，所以其实是非常不错的。在第二副牌组的朋友，你们吸引丰盛的秘密就是有一种很新颖或者是很轻盈的这种能量体现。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字卡要跟我们说什么呢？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有什么提示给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好，一件事99%的失败可以承受，那就去做。对，我觉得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就是这么想哦，然后去愿意相信宇宙所给予的事情，请君入瓮，就是让，听起来这件事情会很被动嘛，这种状态啊，这种行为是被动的状态，可是偏偏就是这种无为的想法，对事情，对第二副牌组的能量是，呃，可以发挥的最好，或者是让整件事情推动的最完美的这种状态哦。那我相信第二副牌组也是这么相信宇宙，相信这个世界的。好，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吸引丰盛的这种状态，吸引丰盛的秘密，和善为自保。对，其实我觉得就像我讲的，刚才说的啊，就是第二副牌组是不纠结、不纠缠的，不会为了跟过去的这个状态，然后在那里纠缠太久的，也算是一种能量场非常干净的状态。你不会让不合适的能量停留在你的周围很久，那你会察觉得到这个人跟你对不对频，因为你们本身就可以吸引很对频的人嘛，或者是说你能知道这个人跟你合作是可以前进的，是可以继续的。好，那
这里呢，我觉得是结合到请君入瓮、修身养息、等待，重点是在这个等待哦。那有部分朋友可能面临一种选择，或者是你有感觉到必须得顺流，你正在学习如何去听从宇宙、顺流宇宙、信任宇宙的这种状态哦。所以，在这边呢，真的是说不用太急，因为美好的事物正在为第二副牌组的朋友预备着。无论是不是已经完成式，就是你们已经相信自己是美好的，还是你们应该要去学习，就是相信宇宙是美好的这种状态呢？都很好，因为其实你们能量很不错哦，可以开始去信任你们本身是可以疗愈整个世界的这种状态，对，你们是很有爱的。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我们的两张牌卡哦，就是下一张，一切都源于内心，外在因素不能控制你的世界。当你明白这一点，是不是很棒呢？要改变你的世界，甚至完全改变你的人生，你只需要从内在管理你的意念和感受，接下来一切都会跟着改变。所以，内心会感觉到，这跟我们讲圣杯这副牌组那么多圣杯是很有对应到的，就是你要开始遵从你内心的所想。如果你并不觉得你现在是丰盛的，那你就要重新看待你的世界了，因为你真的是超级丰盛的一个人，对，你的能量很具备哦。你可以开始从你的生活去看待各个大大小小的事情，它都充满着完美，还有美好，然后它有一种你可能之前不这么认为，但是其实是很值得你去看见的事情。对，就是美好的事情正在发生在你身上。那重新去看待这些事情的时候，你的人生也会开始变化，你会开始愿意去相信宇宙的顺流，去信任说啊，这些挑战它其实不过就是一下子，我需要去看到这些事情，然后再愿意的去给予哦。对，不要去留恋可能之前的一些挫折。好，那下一章是说，感恩是实现心愿的快速通道。想要大幅加快愿望成真的速度，就要把感恩整合到创造的3个步骤中：要求、相信、接收。所以写下第一步要求时，写下你想要的事物。不过每句话都要改写这个强大的句型。我很开心，也很感激，因为我有什么什么。所以里面的重点就是在于说拥有哦。当你拥有的时候，是去信任你自己已经实现的这种状态。所以当你改变你内心的一个城市的时候，它会直接的进入到你的生活当中。我在这边呢，蛮建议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可以开始写感恩日记哦。那个感恩日记就可以用这种句型开始去写说，哇，我好高兴哦，今天就是所有事情都很顺利。你就会发现，天哪，真的事情都很顺利，因为你写下这句话了之后，你就会看见，你会把自己的焦点去看，我今天哪些事情是很顺利的。对，所以你的关注点、你的焦点都会因为你写拥有的句型，你的关注点都会知道说，哎，真的耶，我有了，所以好像是说什么愿望达成，但其实它是因为你的聚焦的程度不一样了。所以这反过来去讲的话，就是说像有时候我们会受到负面的新闻所吸引嘛，就是负向的关注就变得很大，那好像这个世界就变得好黑暗啊，或者是很负面的这种情形。所以开始也要去注意到自己的关注点是不是维持在比较低频的这种
面向当中哦，是不是自己一直在关注可能比较低频的新闻上面啊，或者是怀疑啊、猜忌之类的，让自己的频率开始有所变化，先从感恩日记开始，对第二副牌组一定是很有帮助的。在吸引丰盛的这个秘密呢，我能相信第二副牌组是很快就可以显化自己想要的生活，然后吸引自己丰盛的这种状态哦，因为你们本身就拥有非常好的能量。那祝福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喽。那这就是我全部的解牌内容，希望对第二副牌组的朋友是有帮助的。那我们下期再见啦，拜拜。Hello，第三副牌组的朋友，你们好，你们选到的是这张权杖四哦，能感觉到权杖四的家里啊，就是非常的和乐，然后能幸福美满的生活，这就是一种很令人向往的这种状态哦，就是家里什么都不缺，然后家人的健康啊，还有小孩子的乖巧啊，就是伴侣之间的亲密，或者是这种人生胜利组的这种状态，就非常的好哦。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第三副牌组的朋友呢，吸引丰盛的秘密。然后第三副牌组的能量是如何改变命运的呢？第三副牌组的朋友，吸引丰盛的秘密是什么？第三副牌组的朋友，吸引丰盛的秘密是什么？第三副牌组吸引丰盛的秘密。好，我们第一张是我们的钱币六，第二张是我们的圣杯三，第三张是我们的宝剑侍从，第四张是我们的圣杯九。好，第三副牌组吸引丰盛的秘密呢？好，第三副牌组的朋友啊，跟第一副牌组的朋友一样啊，那我有感觉到这一副牌组的朋友，有部分朋友是从第一副和第二副过来一起在看的，能量有点重复哦。那这张牌卡呢，就是在讲说，第三副牌组的朋友是可以累积钱财，然后去感受到周遭的机会，就是敏锐的嗅觉可以知道哪边可以对你是有帮助的，有这种嗅到钱财的机会哦，嗅到这种让你富足的能力。南瓜是象征秋天的丰收的，所以它已经采收完了嘛，里面又装满了钱币，钱币还撒在旁边哦，所以就是说，其实，在吸引丰盛的秘密呢，是你们也很愿意储蓄哦，在这个状态，或者是说，你们要如何吸引丰盛的秘密是，你要累积一个钱财，才可以让你实现你自己想要去前进的目标。这也是另外一个引申的说法。要如何让你吸引丰盛？那首先你要先知道你的钱财够不够用，足不足够让你可以安定。你的内心有没有觉得这是一个收获？这也是一个象征的意义。那月亮也是满月的月亮，代表说是一种满足圆满的状态，也有一种团圆的意味啦，月圆人团圆。所以在这一块的话，我觉得还有象征的意义，结合后面这一章，就是你要跟家人一起富足，或者是跟你的伙伴一起富足，这是你吸引丰盛的一个秘密哦。你需要的是结合大家的能力来去让你更为发展，更为前进的状态。所以要富足不是一个人富而已哦，就是你需要去结合很多人的能力、很多人的资源来去整合出你属于你的一条路。那第三章的话就显而易见啦。那我们的
宝剑侍从象征着知识哦，你近期会学习到很多新的新知，然后让自己的一个知识库提升哦。那也有感觉到你吸引丰盛的秘密，就是你愿意去学习新的知识，然后灌输自己一些新的观念，可以去勇于的跟世界做一个接轨哦，可以跟这个世界一直保持着流动性哦。这也是你吸引丰盛的秘密。那你因为这样子的流动性，你就不会担心说自己被淘汰啊，或者是说你跟不上这个时代。那再来是说你的周围的伙伴也会是可以，即使被更新，或者是说他们在跟新的人交往的话，永远都有新的话题可以去跟他们交流哦。那最后一张是我们的圣杯九，圣杯九哇，就是一种猫中的贵族，这张牌就是一种猫中的贵族来去享受这9个圣杯的喜悦哦。那这里面还有一个意义是说，去分享自己的资源给其他人。结合第一张的牌卡，我们刚才说，你本身的资源，当你有累积到本身的资源，你才能去做一个分享的一个举动。所以，你吸引丰盛的秘密是去拓展人脉，然后当然是要建立自己的一些知识，让自己的优势可以一直不会被时代给淘汰的这种状态。那很多的是有给予或者是呃流动的感觉哦。那你吸引丰盛的秘密是将自身的美好让更多人可以去做出这个合作。你要去协调跟人之间的这种合作，是让你可以去丰盛的这种状态哦。对，那里面还有一个讯息，也有是跟海外有一些合作，类似要学习一门新的语言啊，然后让有一些出国的机会，让你可以在跟海外的合作可以更顺利哦。那有时候有一些新的知识是卡在语言上面不同的情形。那这也是里面的一个讯息，你吸引丰盛的秘密有可能是要学习到一个新的技能，那在这一块可以再利用更多的工具，让你去学习的更顺利哦。那我们再来看我们下一副牌卡，我们第3副牌组的朋友啊，是如何改变命运的呢？那是如何吸引丰盛的呢？第3副牌组的朋友，吸引丰盛的秘密是什么？钱币5，死神牌，宝剑8，圣杯4，圣杯9。好，我们第3副牌组的朋友啊，有读到一个讯息，就是可能在近期第3副牌组的朋友面临了可能非常挣扎的这种状况，也许是从一个地方离开了，就是你被迫要离开一个工作，然后重新的转换一个新的跑道。那过往的这个能量呢，让你没有办法很前进的这种状态。那可是呢，你即将会去改变这个状态哦，就是你开始察觉你应该要去前往的目标，你应该要去重视自己丰盛的状态。如何让你丰盛？首先你要想这个问题嘛，我要怎么样子去创造？对，所以你之前会卡在说
为什么我现在发生这件事情？你会卡在说，我现在如果离开这个工作，那会怎么样？注意到这两个问题的点了吗？就是说，会把这个关注在过去已经发生的这个事情，而不是在于一个创造，因为过去已经是既定的事实了。那它就是要去让你感觉到这件事情已经过去了，已经完成了。那你要去知道说，这件事情完成了，它结束了，那其实也代表了我有一个新的开始。所以要从自己愿意去察觉到，宇宙正在给你新的杯子哦。你知道这个杯子，你觉得，因为你每个人都可能会有一两个杯子嘛，你现在有3个杯子，宇宙要再给你一个杯子，然后最后你发现宇宙给你其他杯子。你开心的坐在这个位置上面，这是要给到第三副牌组的一个讯息哦，是说你的能量如何改变命运呢？来自于说过去就让它过去了，你的问题应该要去走开创新的问题。我要如何迎接我的丰盛？我要如何吸引丰盛来临？对，听起来就是这个未来，我现在这个当下，我想要，对不对？那而不是去关注在我怎么现在没有达到这个业绩，我现在怎么离职了？我现在工作我要去哪里找？这工作适合我吗？这些想法都是会让你感觉到疲惫、内耗，然后感觉到没有答案，因为你不会满意这个答案。可是如果我们开始去想象，哇，我要怎么样子去接近成功？光想这件事情，我会怎么样子成功？我喜欢什么样子成功的方式的时候，你会觉得好多心情会开始不一样，因为你开始去转动那个想象。好，那我回到这张牌卡哦，前这3张牌卡我就不细说，因为其实就是说这是一个过去，你曾经会纠结在某一个过去式的问题。那现在它的比较是主要，这就是未来这2章哦。未来你是会离开这件事情，因为你会改变你的命运啊。首先你要知道，宇宙正在给予你一些好事情，它在给予好机会。所以你看哦，这一章的这个圣杯是特别亮的，它还特别希望你去注意到这个圣杯。要去注意哦，请你去发现要给你的机会在你旁边，他给你的这个圣杯哦，这个是新的机会，好吗？那你可能会觉得说，哈，我已经有3个啊，为什么要再给我一模一样的一个？我要去卖杯子吗？你可能会想说，这个事情是平凡无奇的，但不是，因为你看，你抽到2张圣杯9，你是拥有可以分享喜悦给别人的人，那这也是象征富足啊。为什么你能分享喜悦给别人？不就是象征说你是拥有者，你才可以去给予别人？OK，所以里面的这个点当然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祝福啦，在预示着我们第3副牌组的朋友未来是如何富足和丰盛，可以就是享受着很多很美好的事情，然后去当一个递给别人杯子的人。那里面还有一个讯息，当然也是说，你吸引丰盛的方法，可能是未来会有个贵人要给你这个杯子，那你也要看得到啊，好不好？所以你们的能量开始变化了。你如何去改变你的命运呢？首先是去察觉身边的机会，去开始用另外一个能量去看到自己可以去发挥的事情。如果你不觉得自己可以让别人
看到你的优势。你可能就像我们刚才讲的，你要协调你身边周遭一切的能量，整合周遭伙伴们的智慧，然后把你想要做的去呈现出来。然后你要去执行的这个层面，你本身是要有一定的基金基础的，你要有一定的基础，然后去做这样子的事情，然后继续的学习，永无止境的学习。对，所以你未来是会很好的因为我们抽到2张圣杯九，那这也象征一种心满意足的状态，心想事成。未来你是会心想事成的，或者是说你会跟同频的人的能量，你想要的圈子受到这样子圈子的认可，因为你已经在那个圈子里面了，不是吗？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我们的雷诺曼牌卡。我们下一副牌卡，雷诺曼牌卡，要告诉我们第3副牌组的朋友，吸引丰盛的秘密是什么呢？那在近期的能量啊，是如何改变命运的呢？都有这一张牌卡所以真的大家的，我们的云朵，好，船锚，近期这个能量是如何呢？Rider， 还有我们的信件，好，还有我们送子鸟。近期第3副牌组的能量呢，也许你会觉得事情并没有那么快速的看清楚全貌，没有办法让你很清楚的知道现在这个状态是什么。但是呢，这张牌卡不就也是在象征说，请去看到那个机会吗？那这个是在说，这副牌卡的能量呢，也想告诉第3副牌组的朋友，就是其实事情会越来越明朗，然后你会感觉到安定的能量。那当然，里面有2张牵生的意味那有包含可能最近要搬家，最近要去重新换一个住所，或者是说你的职位有调动。那比较多的是更好的调动就是往上提升的、步步高升的这种内容。那你们的能量如何改变呢？就是改变的命运。里面的讯息是说，其实会有好消息出现的。这3张都是代表说，一种能量的流动但是又有一个安定的状态，所以即使在这样子能量的流动底下，都会是一个很好的流动，又让你内心感觉到安定的。你必须要去看清楚里面的一个架构和它的核心的状态，所以你才可以去改变你的未来的生活那你要怎么样子去改变你的命运呢？很多时候是我觉得会感受到是能量的交换，你要类似说去跟更多人去接触，然后你要很知道你自己心里想要做什么事情，那很多好消息会源源不绝的来临譬如说，你如果想要换工作，到一个大公司上班的话，也是需要你去有这个行动力去前往的。那多去尝试，就会有机会。这个信件也就是代表说，可能有 offer，或者是说你的一些很重要的公文会回来到你的身上，让你拿到这个好消息的。对，那送子鸟呢，其实还有别的含义就是它不仅仅讲好消息，那它也代表钱财的一种流动感所以在第3副牌组的朋友，你们本身
就是牌卡也能量也是很好只是更多有一种必须要跟别人交流的这种情形，还有跟外地有一些反复的，可能会是要出差啊，或者是有一些迁移的能量哦。你们要如何去吸引这个丰盛呢？在近期的话是需要透过这种人脉的累积哦，比较是找到合适的窗口，就是你已经确定这个窗口了，然后去将你想要去给予的给予出去，给人家知道说你的重点是什么，那个是一目了然的这种状态，OK 吗？所以吸引丰盛的这个秘密呢，就是会有一些需要信件来往，或者是打字交流，可能彼此留赖啊，或者是通讯的讯息，让你们可以去有一些业务来往的机会，所以有一种在跑业务的这种情形，在第三副牌组有看到哦。对，你要去整合你已有的优势，然后还有你身边伙伴的这个能力，来去让你可以达到你的事业的新高度哦。好，接下来再来看我们的字卡。我们字卡有什么要告诉我们第三副牌组的朋友呢？给别人机会，自己的路才会辽阔。就像我刚才说的哦，就是要跟伙伴们一起整合，或者是你要去想一下，你周围的人谁有才能，你有没有办法可以发掘他的才能，或者是什么的路线，来让自己有更多的机会，一起创造共赢、双赢的这种状态。好。身心生病需要多吃多睡，无论现在的状况如何，都要好好照顾自己哦。那你们能量俱全，才会看得到你的机会是怎么样子存在和实行的。效率，对自己先处理事情，再处理情绪哦。可能在过去的这个过程里面啊，经历里面是非常的辛苦的。那打起精神来，先继续的执行想要做的层面。那再来说，要提防小心哦。当然，在过往的可能这个能量，我们没有讲到这情形呢，是有让你感觉到不安的这种层面。那没关系哦，你需要去看着，但不要自己吓自己，你只要知道就好了。你只要看到可能这件事情它会是怎么样子，要相信自己可以拥有这个直觉哦。你们直觉力是被锻炼出来的，能察觉出来的，OK 吗？所以像我们刚才没有细讲我们的。像我刚才的宝剑骑士啊，其实也是在说你们能学习的到应该要学习的层面，所以这不仅限于说书本中的知识而已，你们生活中的知识不也是就是已经学习到了吗？所以该提防、该小心的，你们都已经确定了，剩下就是让机会自己来临到你们的生活周围哦。好，下一张牌卡，改变意念，改变未来。每天入睡前回顾这一天的经历，如果有不如意的事件，就在脑中用你想要的方式重新演绎一遍。现在你已经彻底改变你的未来哦。这张牌卡，希望第三副牌组的朋友呢，去变化，这很对应到我们这次的主题哦。如何改变命运？能量如何改变命运？所以他给了一个方式是说，如果你在做一个反省的时候，你去用想要的方式演绎一遍，因为第三副牌组是会
重新回到我们刚才讲说，我怎么样的这种情形哦，就是那个剧情不是说哇，如果我接近成功的话，我会怎样？不是想未来的。那如果你们真的会想要去介意过去的状况，因为这已经成为你们的一个障碍或限制的时候，我们去用这个方式也是很有帮助的。你去用你想要的方式改变你的过去。那如果你可以改变，用你想要的方式改变，重新演一遍的话，你就已经彻底的放下这件事情了，你就已经改变你的未来啦。所以过去当然是也有它重要的地方，例如说像我常常会帮学生来去把限制性的信念重新做一个解读，那他的这个限制性的信念就被我解除掉了。这件事情就是在做改变过去的这种感受，对，然后重新的去改变了之后呢，他就有力量去面对自己的未来。好，所以无论你的过去发生了什么事情，除了要去接受它真的已经过去之外，你也要善待你自己，知道说，对，我可能还没有真的过去，但我允许我自己还没过去。那如果我再来一次的话，我到底会怎么做？如果是别人背叛，经历了别人背叛的话，你是气别人的背叛，还是气自己无能为力的当时没有去当面的揭穿他呢？可能是后者，你可能是在气自己没有主动的去跟他讲说你怎么可以这样做的那个无能为力的自己吧。所以你去演绎一遍，你去对他说我不允许你这样做，请你离开我的生命的时候，如果你开始相信这一块，你也觉得如果这样做的话，你就可以放下这件事情，不是吗？所以改变意念，改变未来哦。接下来我们下一张牌卡，幸福会吸引你想要的一切，想要获得人生渴望的一切，捷径就是现在就要开心起来，并感觉快乐哦。这是吸引金钱和实现愿望最快的方法。这些快乐的感觉会散播出去，为你吸引所有能让你快乐幸福的一切回到你的生命之中，不仅包括丰盛的钱财，还有你想要的一切。所以其实就像我刚才说的嘛，就是我们去想象，哇，我会怎么成功？对，或者是说，哇，我几时会买这一台车啊？这台车真的很漂亮诶。如果是我的话，我就要选红色什么之类的，来去让自己有一个很热忱的感觉。将因为你的愿望要实现，首先是要有感觉，所以这个我们反面去想，为什么会常常又遭遇到一种很负面的事件当中？要去审视是不是我在那个事件当中给予难过的情绪，所以它又显化到我的生活当中了。因为只要有情绪，宇宙就会放大那个事情，让你，因为他以为你喜欢，所以他就会再一次的来到你的生命当中哦。所以我们就要去想象啊，那个捷径，刚才我们讲了。捷径就是现在就要开心起来，并感觉快乐哦。所以你光想，因为我们常会想说，有啊，我有想啊，我有去想我的愿望是什么，那为什么会有好像还没有到？为什么没有办法立即的实现？是来自于说，你有想象你得到的那个感受吗？就像我讲，哇，我要一个红色的车子，那个品牌是什么？然后它的马力多少？它很巨细靡遗的这样讲，然后就想象自己手中握着方向盘的那种感觉，然后鼻子闻到那个新车的味道，有没有那种很兴奋的感觉就会上来？所以
你要感觉到幸福啊，所以为什么会是圣杯九，就是来自于给到第三副牌组的朋友，你们吸引丰盛的秘密，就是你们要先感觉到幸福。所以一开始抽到了权杖四，我们是不是就有讲幸福美满的生活？伴侣啊，灵魂伴侣，然后小孩子又乖又听话，然后家中无忧无虑，想要的一切都在里面了。外面飘着冰冷的白雪哦，然后里面是灯火通明的，然后感觉到非常温暖，是不是就很对比？这真的是宇宙想要告诉第三副牌组的讯息哦。想象一下，你想要的生活是什么？你觉得幸福的感觉是什么？那你的这个幸福感觉能不能让你感觉到快乐？你可以马上想到这个情境的时候，你就会喜悦，然后觉得很开心。因为有些人想要赚钱，但是他不见得想到这个钱他会感觉到快乐。有些人想到钱会连接到账单呢、那如果想要账单，那个不就是一个负面的这种比较，也不是说我们好像逃避啊，不是，而是说会让人感觉到压力，所以钱跟压力连接在一起，不会是我们想要的结果。对，因为我们并不想要被账单追着跑，但是我们想要被那个怎么讲？被人家给钱，好不好？就是收到红包那种喜悦，很开心，不是吗？或者是说收到别人给予的礼物，别人的善意，所以从这一点一点的累积，先察觉到你觉得的幸福是什么。每个人的感受不一样，你觉得成功的定义是什么，也不一样，大不相同。不见得是钱呐、对啊，可能真的是一个幸福美满的生活，给予一个知道你、懂你、会聆听你内心的灵魂伴侣，不是吗？所以去改变你的意念，改变你的未来，幸福会吸引你想要一切哦。好，那这就是我所有的讯息，希望对第三副牌组的朋友是有帮助的。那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